荣任大典丘竹法王戴上传承至高象征见即解脱莲花生大士法帽，信众摇旗欢呼，现场气氛热闹沸腾。丘竹法王荣任掌教领袖大典在台北圆山大饭店举行，海内外各界代表出席同贺挤爆典礼现场。丘竹法王表示，担任掌教法王不是要在法座上给大家膜拜的，而是希望多接触基层的人，扮演起你马巴总公仆角色，为基层做事。今天非常感谢中国佛教会理事长金亚大法师莅临，还有各位各僧长老莅临，谢谢大家。那我们今天是在台湾第一个显密融合，那我们就是荷担如来的家业，所以我们大家要共同的做出我的荣幸。而加上来，我今天担任尼玛巴掌教法王以后，我从基层开始做起尼玛巴的总公仆，那就要照顾这些人，等于是一个掌教法王是一个假名了，等到于最重要是一个总公仆了，服务大家的。我在台湾的因缘是不可思议的，也没有办法能够表达，我也自己也真的不知道这个因缘是什么，反正就是这个汉传佛教跟我非常有因缘，所以我在这里留了36年，然后呢我也学习了很多汉传佛教的精神，各界拜见了很多大德，然后就是慢慢喜欢上这个汉传佛教。那就我本人是个藏传佛教的，所以我未来要共同的努力的，要弘扬全世界那个我们释迦牟尼佛的一家族的传承。台湾佛教界领袖，包括中国佛教会理事长净耀大和尚以及大甲正蓝宫董事长严清标等，都到场致贺，盛况空前。会场分布圆山大饭店3处，超过2000人参与，盛况空前。当天还捐助台湾盲人重建院、幸福基金会等5个社福团体，体现佛教慈悲众生的精神。我觉得国内动荡都是人家不知道，爱众生，不知道爱别人，所以就是有这么多的动荡。然后呢，我们这个释迦牟尼佛的精神传导，要大爱，要博爱，去每个人都要关怀，每个人都关怀的话，他们平和他们的情绪，所以慢慢的会这些的问题都解决，我是非常有信心。那么我们身为佛陀的弟子，我们就有共同的责任，要为天地的祥和来努力。那怎么努力呢？一定要从人心的改变，对不对？所谓什么样的心造什么样的境，他的心观念能够改变，世间的灾难才能够真正的转变。所以这也就是我们身为佛子当行佛事，我们该努力的地方。为促进汉藏佛教交流，增进佛教团结，并祈求国运昌隆、风调雨顺，在典礼圆满后，同时举办供养千僧素斋盛会，虔诚礼请诸山长老法师慈悲应供，同沾利乐。记者林希慧台北报道。